不信，那他说我祖上也不是，那个这么这个这么高端的一个学术聚会里面上台讲话，我想应该可以传此，告诉我的后代，这是很光荣的一件事情。我这个。我应该还前面还是礼貌一下我们的两位理事长，我们尤其是特别是我最崇拜的我们的管理学之父啊，我们的这个徐老师，还有我们各位学术界的领袖领导们，各位教育界的教授的老师们，还有我们企业界有几位先进也在现场啊，那么各位女士大家好，好，谢谢，非常的感动，我觉得这个很荣幸的应邀到参加这样充满了这么知性、感性，特别是非常典雅，而且、非常令人感动的一场盛会啊！我这个，尤其这个音乐会啊，真的让我坐在台下，让我全身的音乐细胞。整个沸腾起来了，我很少因此热泪盈眶，因为我给各位报告，因为我也是学音乐的，这个我主修的也是这样的东西，结果呢，我毕业以后啊，到现在为止就没有全心投入音乐方面的工作啊。所以这点，所以到我现在74岁了，越来越没有气质，所以我现在应该是得回归音乐，音乐还是很重要啊。这个，我记得我音乐系毕业以后，我的一篇，我这是我今天看完那个的感想啊，一篇心得报告，我说为什么这个音乐只有哆来咪发这几个有限的音符？几千年来创作不完的歌曲，几千年来创作过的乐章，经过几千年还是创作不完。我对这件事情，我就写作我相当相当多的心得，后来才知道哦，原来这叫创意才创意啊。所以我在这一篇文章发表之后，这个我就被邀请筹备台湾电视公司的整理，所以我就从此我就选择了以创意、创作、创造、创新、创业啊、创能的一个作为我一辈子的工作，一直到现在74岁没完没了。那么我这个人生上半场有27年从事于这个台湾电视公司以创意创作的工作啊，各位是。都知道这个电视台是一个非常有限的资源，要去创造无限的可能。各位知道资源很少，就像音乐一样，演员也很少，素材也很少。你说做一个连续剧，就那么爱与恨，再加上个论，顶多再加上个伦理，你看，就这么简单的因素的不同的排列组合，到现在，包括韩剧在内，没完没了。每天都是爱你恨你恨你爱你，早上爱你下午恨你，半夜想想又爱你，觉得爱和恨纠缠不清，好搞乱，对不对？几十年，我看经过几十年还演不完。这就是我27年在电视台能够生存的一个最大的理由，就是以创意创作吧，在这个领域里面有27年。那么我也是以剧场的理念，所以演出的舞台演出的管理法，因为我觉得服务业是一个演出的一种剧场理念的一个演出的管理法，服务就是一种演出，所以我50岁换跑道去开发这种在世界从没有到有，我也是把这个理念带到这个观光休闲游乐产业的。所以我在这里已经有24年了，我们建设世界从3000万
一直一度扩展到100多亿的资产规模，那么靠的是什么？还是以创意，因为这产业休闲产业基本上还是这个以有限的资源要去满足无限的需求。各位知道，我们现在大家有钱了，对观光旅游、餐饮，甚至于这个休闲游憩，都是无限的需求，所以我们不断的去满足这些无限的需求，跟电视一样，它是一个很有限、有限资源，而去创造无限的需求。那是我一辈子从事这工作，一直到现在。那我很感谢这个当初选择以创意来经营我的一生。我觉得我到现在为止回想起来非常的感恩啊。这个我记得我是诞生在1930年代的，那个时候我们政府正在推动全民识字，认识字的为教育基础的一个运动啊。我记得从小到2000年代，到新世纪开始的时候，我们又开始推动以创意思考能力啊为教育基础的一个运动啊。刚好我也碰到这样好良好的时机，所以我就也投入了学术界啊。那么我在学校也兼任了这个教授的工作，那么一直也做了教了十几年。我到现在74岁了，我每个礼拜还要上12堂课啊，研究生的功课，我还要做演讲，还要到处去这个，我也参加担任评鉴的工作，我们现在评鉴我们董事长在这里，哇，很多很多的工作要忙，差不多三分之一工作能忙完我们公司自己决策的工作啊，三分之一几乎投入学术界，三分之一，另外三分之一为公家做事情，因为研讨会实在太多了，那我常常都要参加啊，所以这些都是拜学习创意，这个给带来给我的很多很多的这个好处，所以一直存活到现在。有人说我这个活得老，活到老，学到老，做到老，忙到老，忙到越老活得越好。我有人有周刊帮我加了一句话，说我是活到老学到老，活到老学工作老，活到老学到老，做到了忙到了还要赚到了，其实我根本没有赚到钱。现在我们小时候讲的这个，实在讲真的，这个我们现在都是赚一些蝇头小利啊，我们没有像 Google 一样，我们太多学术的这个你可以扩张，但是我们到现在为止这个在创造价值方面我们还相当的贫瘠啊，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好好的教授我们的教育我们的后代啊，真的知识经济真的要好好的能把握，这个应该来讲的话，你看我最近发表这个大陆上的这些排行榜，富豪排行榜，这个千万排行榜，我看前十几20名，通通都是知识分子，你看都是20-30岁，我知道好像北京大学是排第一位啊，高达74位啊，第二名好像就是清大啊。就是这几所大学毕业生几乎都成了富豪，所以各位可以看到现在中国大陆一下子你就看出现这么多年轻的富豪都是靠知识发达的，那么台湾当然有，但是我不便讲有几位啊。那么这个全球富豪排行榜你可以看到，从比尔盖茨开始，哪一位不是靠创意啊赚钱的？所以我想做创意经济也好，知识经济啊，都有待我们中华知识经济这个协会啊来带领。那这里所以我要特别在利用这个机会，向我们中华经济这个至上最崇高的敬意。特别是让我感受最深刻的是，默默的为产学交流合作啊，这个产学资源的互补，做了非常非常多的贡献的，这点非常非常的向各位表示敬意。那么另外啊，我也借这个机会，接着我们这个两位理事长也提到了，明天就是母亲节，
我想我也想利用这个机会，我早上在台中有一场演讲，我特别提了像明天的母亲节贺节的时候，引起了很多人在现场哭泣。为什么会引起哭泣呢？那我这个同样的一句话，我想利用了这个机会，我也向各位在场的、不在场的，向天下的，我特别讲一句话。我每一年都会这样讲，我特别除了父母亲以外，我特别要向普天下父兼母职的爸爸们，祝他母亲节快乐。我也希望在爸爸节来临的时候，我们同时也能向普天下所有母兼父职的所有妈妈们，祝他爸爸节快乐。我想现在台湾单亲家庭很多啊，单亲家庭很多，我想这个不只是母兼父职也好，父兼母职也好，我看很多大哥大姐也同样扮演，也同样是扮演这个角色。我想我们应该好好的拥抱他们，感谢他们。谢谢各位啊，我感谢刘副董事长热情的分享。原来剑湖山创造。